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家电卫黄哥。这是网友发过来的几个电源需要维修啊，大概有3个品种 LED 灯的启动器、智能控制面板。这3个啊，就说是晾衣架上面的板子啊。其实这个启动器和控制面板，我们上次已经给它修过2个了啊，应该是效果还不错，所以说他把剩下的这些板子呢，全部都发过来了。因为这个启动器和控制面板我们上次维修过，并且也拍过视频，所以说今天呢，我们先来维修这3个晾衣架的板子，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这3块板子的型号是一模一样的，并且这个故障部位我感觉也是差不多的。我们来仔细观察一下啊，这个压面电阻已经爆掉了，这块板子啊也是压面电阻爆掉了。这块板子应该是被维修过的啊，背面断掉的铜箔已经用导线连起来了。这个压面电阻应该是被更换过的。我感觉这个板子修起来啊，并不会非常的轻松啊。我们先来检查一下这块板子啊，因为这块板子看上去要稍微漂亮一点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板子的电路结构。这边有4根线，其中这个棕色的线和这个蓝色的线是220伏的电压输入，然后这根黑色的和这个灰色的线啊，我们从板子的反面来看一下，感觉到这个二极管这里以后呢就没有电路了啊。这应该是一个外接的一个控制电压。这边还有2个光偶，因为不知道这个插件啊外面接有什么电路，所以说这一部分电路呢也不知道是起什么作用的。既然不知道啊，我们就暂时不用管它。这个电源的电源芯片啊是一个6角芯片，但是这个型号啊看的不是很清楚。这是开关管，这是整流输出的二极管。好，我们现在检查一下啊，因为这个压面电阻炸掉的话啊，那么保险管啊肯定是已经开路了。我们再来检查一下这个整流桥啊，看下整流桥有没有问题。调换表皮，再来检测一次。整流桥是好的啊，我们再检测一下这个300伏6个电容2单，看一下有没有挡路故障。没有问题啊。我们再检查一下整流输出的这个二极管，也没有问题啊。那我现在啊，准备先把这个压面电阻给它拆掉，然后在这个保险管的2端啊接一个灯泡，然后来通电试一下啊。当然我们在通电之前呢，需要把这上面烧糊的这些痕迹呢给它清洗干净啊。因为不把这个东西清洗干净的话啊，它也会对这个电路啊形成挡路故障。好，现在已经把这个板子清洗干净了啊，并且把损坏的压面电阻和保险管也全部更换了。本来是打算在这个保险管的2端先接一个灯泡来测试一下的啊，如果没有问题再更换这个保险管。但是直觉告诉我啊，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。下面我们就上电啊，测试一下。像这种情况啊，一定要闭着眼睛上电。OK 啊，没有发生什么异常的情况。我们来检测一下它的输出电压啊，因为根据这个板子输出6个电容的耐压值来看的话啊，它耐压值是35伏，所以说它的这个输出电压呢应该是24伏啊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就直接测量这个输出插座上面的电压啊。OK， 正常稳定啊。厉害！下面啊，我们再来修一下这一块板子啊。我们在检查之前呢，还是先给这个板子啊洗一下澡。好，现在已经把这个板子清洗干净了啊。下面我们就来检查一下啊，看一下有没有挡路故障。因为这个板子是被维修过的啊，所以说肯定要比我们刚才维修的那块板子要复杂啊。我首先检查一下这个整流桥。整流桥感觉是好的啊。我们再检查一下这个保险管，
啊，因为这个保险管是被更换过的啊，所以说这个测量呢没有什么参考价值。我再检测一下这个开关管短路啊，开关管这里有短路，开关管的3级和盐级啊短路了。再测量一下这个电源芯片对 D 啊，不对啊，我们顺便再来检测一下整流输出啊。整流输出这个二极管应该是好的。好，下面我们就把这个开关管啊和这个电源芯片拆下来以后呢，再来做进一步的检查。好，现在已经把这个电源管的芯片啊和开关管就已经拆下来了啊，我们再来检查一下，看一下这个电路当中啊还有没有短路故障。我仍然测量这个开关管的3级啊到盐级，就是到 D， 来看一下。拆掉以后啊，短路故障就已经没有了。我们再来检测一下这个模式管啊，就是这个开关管，看一下有没有问题。这个开关管好像是好的啊，那么很有可能就是这个电源芯片损坏了啊。我们来检测一下，太小了，有点不好测量。这样子啊，短路了啊。这个六角的电源芯片损坏了，开关管是好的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就围绕着这个电源芯片来检查一下啊，看一下它的外围电路还有没有元件损坏。这个电源芯片的第一角啊是接地，第二角呢是接的光偶啊，也就是反馈。第三角我们可以发现啊，第三角是一个空角。第四角通过这个471的电阻，然后通过这个过孔看一下，这个过孔过来，然后接在这个开关管的盐基。那么这个第四角啊，应该就是电流检测。看它的第五角到这边，通过3个474的电阻接到300伏6步电容的正极啊，这个应该就是启动供电。然后这边再通过一个521啊，就是5.15的电阻，然后通过这个过孔，在这里啊，然后再到这边，到这边啊，接了这个二极管，也就是这个第五角啊，是这个芯片的供电，第六角是驱动输出。但是这个芯片的型号啊看不清楚，但是它是一个六角芯片。通过我们刚才对这个外围电路的分析，也就对它的引角进行分析的话啊，我感觉应该可以用 O 比2263来进行代换。那么唯一的区别呢，就是 O 比2263的第三角啊，它是对 D 有一个100K 的电阻。所以说，如果我们要用2263来代换这个芯片的话啊，必须在它的第三角对 D 接一个100K 的电阻。下面我们就来代换一下试看啊。好，花费了一点时间，我现在已经把电源管理芯片给它换好了啊，并且把没有损坏的这颗模式管呢也换原了。因为是用2263来进行代换的啊，所以说在它的第三角对 D 啊，也就是对这个300伏6步电容的负极接了一个100K 的电阻。好，下面我们就接上220伏的电源啊，来试一下，看一下现在这个开关电源能不能够正常工作了。根据这个芯片的外围电路来看的话，应该是可以用这个2263来进行代换的。好，下面我们就直接上电啊。上电后，保险管没有炸啊。我们现在测量一下300伏，就是6步电容2单。OK， 没有问题啊。我们再来测量一下整流输出，就是这个开关电源的输出。我们刚才维修的那个电源输出电压是24伏啊。
OK， 好，我们先单电，那就说明啊，这个263确实是一个万能电源芯片啊，但是我们需要把这根线啊给它好好的固定一下。啊，由于时间关系啊，这期的视频呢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朋友请帮忙点赞和关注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